早上好啊，家人们！这一期 vlog 又是我临时起意想拍的。在这一期的开头，你们终于能看见雄鹰班的女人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她决定今早跟我一起去空腹爬楼。今天天气真的很好啊，不用来做运动真的可惜了。骑上我们心爱的小摩托，我们出发了。到小区门口，雄鹰班的女人说她有一个快递要推，应该是件衣服。哪件衣服那么不幸运？趁雄鹰班的女人去推快递，看看我的恶心有氧穿搭，这个颜色搭配我真的不想说什么了。新手都是这样的，就是做运动之前啊，这个运动饮料必须安排上，准备得充足。真是服了，感觉每次停完车我都是爬出来的呀，家人们，我这个技术是不是得练一练了？9点多，比我一个人做空腹有氧晚到达了大概2个小时，我们准备开始了。今天我准备是25层爬4次，你呢2层。2不行，一定要有目标。12层。12层爬几次3层。12层爬3次啊？也可以吧。太累，不行了。在我的劝说和鼓励之下，雄鹰班的女人的目标从12楼变成了15楼一次。太牛了，太有实力了，家人！60层终于结束了，我操！半小时，300多卡。他是一滴汗都不出啊！这是雄鹰班的女人第2次跟我爬楼，第1次她爬了10几层就受不了了，这一次进步非常明显啊！到家没多久，我们点的咖啡也到了，给她拿进来吧。雄鹰班的女人一到家就开始洗澡了，这个 Teams 的咖啡还是有点好喝的呀，不愧是北美传奇。把去做有氧之前我们冰好的糖拌小番茄拿出来，不是，是大番茄。虽然做了空腹有氧，但我们也不能大吃特吃，给雄鹰班的女人精确到克。看看我们今天午饭吃什么吧，还是挺丰盛的。谁能够想到水煮鸡胸肉能跟小青龙出现在同一张餐桌上啊？做完空腹有氧什么都没吃，又继续把午饭给做了，我真的饿飞了，我直接大吃特吃，我暴风吸入啊！真的很爱吃羊肉，谁懂？这个羊膻味我真的很爱。再次把镜头给雄鹰班的女人，她用鹰爪子把一根小青龙吊了起来，她想要干嘛？她好像把它放到她自己的碗里，她要开吃了。哇，雄鹰进食。最近我们在看这个恋综，我一直觉得秦岚跟张雨绮长得好像，我傻分不清。今天下午雄鹰班的女人约了个染头发，然后她现在已经开始化妆了，我正好没事干，就在她旁边把头发卷了吧。OK， 看看成果吧，家人们，还是挺帅的嘛。有时候我就是边卷头发边玩金铲铲。雄鹰班的女人还在化妆，今天领先她一步。出门了！雄鹰班的女人到达目的地，第一件事情点杯霸王茶姬，点了杯无糖的青青诺山，什么怪味啊？我请问。找了家小工作室，好偏僻啊，但感觉环境还 OK 啊。雄鹰班的女人要开始染头发了，她染头发我就去健个身吧，哥们还是非常自律的。今天练背，看看今天的穿搭，标准体育生穿搭。另外一份浓缩加冰，资料格，麻烦帮我一定要先加冰块，再加浓缩。真的十分推荐健身人群跟我一样这样喝，就是浓缩直接淋在冰块上，这个冰块非常冰，非常提神，然后这个浓缩十分的苦，直接让你训练状态提升。训练完买完咖啡去找雄鹰班的女人啦，她已经快要好了，我乖乖的坐在一边啃着这个山姆跟石头一样硬的法棍，等雄鹰班的女人。不得不说这家店的水平真的可以啊，给她染那么好看，完蛋了，这家真的美女配黄毛了。这家喜茶是新开的，它好像有活动，9块9就能喝。现在他染完头发了，终于可以上镜了。还是这个头发好看啊！感谢喜茶开业，我终于能喝上饮料了。买完喜茶，我们又开着摩托来到了家附近的另一家商场，我们直奔 B1。雄鹰班的女人一直说要吃这个夸父炸串，今天终于吃上了。招财猫给他击个掌吧。哎呀，怎么感觉被我碰了一下不动了？雄鹰班的女人给这个夸父炸串的炸鸡腿给出了最高评价，她说好好吃。接着又去隔壁超市买了包土豆粉和1包香肠。宇航员1号，哪里啊？我呀。逛的差不多了，吃的也差不多了，回家再吃一顿晚饭吧。开到一半又停车了，为什么？雄鹰班的女人要去买那个什么鸭锁骨了，上次吃了觉得好好吃。回家之后把刚才那包土豆粉煮了一下，它真的好浓郁啊，上面还盖了只小青龙，太豪华了。相比之下我吃的好寒酸啊，白饭然后下面盖的鸡胸肉，别的就是中午吃剩下来的一些菜了。雄鹰班的女人这碗粉真的看上去好好吃，好浓郁，我好想吃一口啊。镜头给到雄鹰班的女人，她先咬了口小青龙，怎么咬壳了？让我喝口汤吗？对呀，你选事业。
我靠，辣不动。对的。这个土豆粉真的好辣，我明明没有放里面自带的调料辣包的呀，可能它里面牛油本来就是辣的吧。太专业了，我电音都出来了。好了，这一期就到。